10只找新家的缅因猫宝宝。一只是一个5个月的浅音弟弟，弟弟爪子非常大，围脖也已经出来了，个头也是十分不错的，性格是那种跟屁虫的性格，你走到哪儿我就跟到哪儿。虽然是个弟弟，但非常的软萌，非常好抱，非常好撸。这个大嘴套看着和个小老虎一样，站起来已经非常高了，板子差不多60厘米高，它应该有70到75厘米左右。第二只是一个长耳朵的黑眼弟弟，弟弟已经3个月了，但还是一个嘤嘤怪，非常喜欢被人抱在怀里。虽然个头很大，看着很凶，实际上是小暖男一枚，你可以随便蹂躏，随便撸，随便抱。弟弟无论是品相还是性格都是非常好的，而且这张脸再配上可以随便拿捏的性格，真的是太可了。3只是一个特别飒的烟灰妹妹。烟灰妹妹虽然4个月，但脑袋已经挺大的了，围脖已经出来了，整体也非常的活跃，尾巴也非常的蓬松。第4只是一个3个半月的棕虎弟弟，棕虎弟弟是一个铁憨憨的类型，长得非常的憨，身子非常的壮实。弟弟整体是非常大的，不到4个月，现在已经快6斤了，嘴套十分的饱满，就像一个屁股长在脸上。虽然长成这样，但性格也是可以随便拿捏的，眼神非常好看，看这个头就知道未来的一个大体的苗子。4只是一个大脚的银狐弟弟，弟弟在银狐里也是非常浅的了，喜欢大脚不要错过这只哟，长得十分可爱，特别喜欢拿无辜的眼神看着你，想不喜欢都不行。弟弟整体长得像一个小狮子一样，个头也十分的不错，而且弟弟尾巴非常蓬松，特别好看。第6只是一个纯白蓝眼的弟弟，纯白弟弟现在2个月多一点，眼神憨憨的，行动也憨憨的。第7只是一个纯白异瞳妹妹，妹妹属于非常娇小的类型，谁看了能不爱呢？你看我们的胖哥哥准备把它吃掉，妹妹躺在怀里有一种我见犹怜的感觉，而且这个异瞳妹妹异瞳非常的明显，缅因里是比较少见的。后面还有3只是浅色的凯米尔弟弟，红虎妹妹，还有一只纯黑的妹妹，如果有喜欢的就联系我吧。